南投县政府在新厝社区举办与蓝天永续、绿玉生区为主题的社区规划师驻地辅导计划成果展，来自县内24个社区共同参与。而较特别的是，新厝社区利用环保金炉的循环水，供民众泡脚外，又能够作为花草树木的灌溉用水。抽起来的水吼，咱每一边就是敢若讲会当，农历7/15、7/26。所以一个月有这四天，这四天的原因就是，土地公伯啊，较侪人拜拜，啊，较有这个环保金炉水较会烧，啊，起来咱就会当来加储存，吼，啊，再好这个咱这个长辈啦、青年朋友来泡咖，啊，这个泡咖吼，对咱的身体是足好的。过来吼，就是讲阿伯讲啊，土地公伯啊，这加持过的水吼，啊，特别健康。具特色的泡脚池与参与的24个社区都展现出各社区的特色，借此也能学习别的社区不一样的地方，提供县内社区特色发展。那么今天有24个社区啊来参与哦，啊展示他们每一个社区的特色啊，啊同时我们啊新厝里啊啊社区啊，我们的简宏孝啊啊里长啊非常有创意啊，还设置了一个哈、让里面呐、在休闲的时候啊，也可以都来这边啊泡脚哈、啊，刚才啊我下去泡哦，温度啊非常适中哦，每天忙碌中啊，到这个小公园啊来这个休闲，这边泡一个泡脚哈、是非常有创意哈、县议员简景前希望借由此次的活动，可以将环境营造得更绿美化，也能提升生活品质。非常感谢哈、我们林县长哈、对着咱社区发展哈、也用讲。不遗余力吼，啊，而且啊人吼，啊来赠送着吼，咱哦将近啦500多万吼，诶，这个社区的基金吼，啊和各社区的特色啊来发展吼，和因的平衡发展，我相信的各有所长吼，啊，而且啊人大家我都来一定的时间吼，来表现社区的特色吼，这是非常好吼。希望借由本次社区规划师驻地辅导计划成果展活动，可以呈现城市绿意脉络，也加深城市的人情温度。记者刘永胜草屯采访报道。